好，来继续来看婚龄二轮这位46岁乡亲李建德，几啊年前为了要帮囡仔做出头物啊，开始来学雕刻。最开始是用竹啊、地雷练，尾也改做壁雕，刻出着袂少高难度的作品，有西里大桥，有101大楼等等。伊的作品有路必经，互人赞叹。今仔日的看见台湾国宝师傅。 这个是一箭双心，将鉛筆挖空雕刻筆心，做出一件伤心、互人讚嘆的要有這的作品。這都是迪士尼的人物是鉛筆刻的紅啊，筆心過使刻做國字、英文字，寫字裡面落變成黑，真有卡數。做筆雕是46歲李建德，是雲林二崙鄉的人。 一二七多前一拍頂一座雕刻刀，李建德開始做筆雕。伊較早讀的是環境工程，筆雕甲伊本來是攏無關係，會會專心做這項，干那因為一份單純的父愛。当初我是帮小朋友制作玩具，小朋友他玩公仔，那有一些公仔是有提供武器，有一些没有啊。那时候我就想说，我来制作武器给他们玩。 去9年，李建德開始挑戰高難度的物件。這個筆尖頂面的101大樓，甲筆身的西里大橋有夠逼真。一开始，铅笔它就是质地很脆，很容易断，而且它尺寸很小，那要去雕刻它其实没有那么容易，所以要去累积自己的刀工技术。 這手好功夫，有一個國內外人要來拜師學藝。有位香港的也算同好，他是做蔬果雕刻，对，他就有透過網絡跟我說，他有意願想要來學。李建德講，想要到一刻成痴，伊講若有人要學，伊絕對袂卻步，要將筆雕傳承落去。